那如果他们觉得他们不欢迎台湾人去，我们就不要去了，不然怎么办？派遣要付财力证明。那这个就是被台湾人被歧视，还是闹什么？所以感觉是我们被国歌矮化。没办法啊，这个其实啊，这一样嘛。那如果他们觉得他们不欢迎台湾人去，我们就不要去了，不然怎么办？